欢迎各位来到八道说篮球频道。本期八道雷霆横扫灰熊，强势晋级，亚历山大火力全开建职总冠军。而当季后赛的大幕徐徐拉开，命运似乎也在眷顾着这支雷霆队。季后赛首轮，他们遭遇到了自己在常规赛阶段的手下败将孟菲斯灰熊队。在季后赛开打前的9次直接对话中，雷霆队如同拥有必胜的魔咒一般，保持着全胜的傲人战绩。这一数据无疑让众多球迷在赛前便纷纷将晋级下一轮的天平倾向了雷霆队。他们坚信雷霆队能够轻松地迈过灰熊队这道并不艰难的关卡。果不其然，当系列赛的战火正式点燃，雷霆队便如同一头出笼的猛兽，瞬间展现出了远超对手的强大战斗力。前3场比赛战罢，雷霆队已经以大比分3-0的绝对优势领先，率先拿到了系列赛的赛点，一只脚已然稳稳地踏入了西部半决赛的大门。此时的灰熊队仿佛陷入了无尽的黑暗深渊，面对雷霆队强大的压迫力，他们似乎有些不知所措，士气也低落到了极点。这个比赛日，双方的第4战继续在灰熊队的主场孟菲斯联邦快递球馆举行。尽管赛前并不被外界看好，甚至被许多人认为已经是死路一条，但背水一战的灰熊队却在本场比赛中展现出了令人钦佩的顽强斗志。他们不甘心就这样被雷霆队轻松横扫，想要在主场捍卫自己最后的尊严。然而，篮球场上终究还是实力说话。由亚历山大领军的雷霆队整体实力和表现依旧更胜一筹。比赛从一开始，双方就陷入了激烈的争夺之中。灰熊队开场便打得异常坚决，他们的进攻火力全开，试图在主场率先建立起优势。而雷霆队也毫不示弱，亚历山大、杰伦·威廉姆斯等核心球员迅速进入状态，带领球队与灰熊队展开了对攻大战。首节比赛，灰熊队的小皮蓬临危受命，这位在上一场季后赛中爆砍28分的球员延续了自己火热的状态。他在进攻端犹如一把锋利的匕首，一次次撕开雷霆队的防线。凭借21次出手命中9球的高效发挥，小皮蓬单节就贡献了2位数的得分，带领灰熊队与雷霆队打得难解难分。但雷霆队这边，亚历山大也不甘示弱，他凭借着自己出色的个人能力，不断冲击着灰熊队的内线，同时也在外线频频发炮。在他的带领下，雷霆队的进攻也打得有声有色。首节结束时，雷霆队以34-31微弱的优势领先灰熊队。进入第2节，灰熊队依旧紧咬比分，小皮蓬和贝恩等球员连续发动进攻，试图缩小分差。然而，灰熊队的2大核心贝恩和贾伦·杰克逊在本场比赛中的手感却冰凉的可怕。贝恩全场20次出手，仅仅换回了23分，而且还出现了5次个人失误，这样的表现显然远远低于他的正常水平。贾伦·杰克逊的状态更是糟糕，全场只有12次出手命中3球，仅仅得到了12分，失误数却高达5次。他们2人的低迷表现，无疑在一定程度上影响了灰熊队的整体进攻效率。反观雷霆队，除了亚历山大继续稳定输出外，2当家杰伦·威廉姆斯也在本场比赛中交出了一份令人满意的答卷。他全场砍下23分，同时还贡献了4个篮板和5次助攻，在攻防两端都给予了球队极大的支持。首发出战的哈腾，本场比赛的表现也是可圈可点。他在篮下的拼抢十分积极，7投5中，交出了11分、12个篮板、3次助攻和4次抢断的数据，成为了雷霆队内线的一道坚实屏障。上半场比赛结束，雷霆队以60-59的微弱优势进入下半场。下半场比赛，双方的争夺愈发激烈。灰熊队在主场球迷的疯狂呐喊助威声中，试图发起绝地反击。他们的防守强度明显提升，给雷霆队的进攻制造了很大的麻烦。而雷霆队这边，在亚历山大的组织和串联下，球队的进攻依旧有条不紊地进行着。双方你来我往，比分交替上升，始终没有拉开太大的差距。第3节比赛，局面一直处于僵持状态。雷霆队虽然拥有着更为强大的阵容实力，但灰熊队凭借着顽强的斗志和出色的团队配合，始终没有让雷霆队将分差拉开。本节比赛结束时，雷霆队仅以88-85领先灰熊队3分。进入到末节决胜时刻，比赛的气氛愈发紧张，仿佛空气都要被点燃。雷霆队在亚历山大的带领下，终于开始发力。他们打出了一波流畅的进攻高潮，一度将领先优势扩大到了12分。就在所有人都以为比赛已经失去悬念的时候，灰熊队却展现出了惊人的韧性。他们在小皮蓬的带领下展开了疯狂的反扑。
灰熊队的球员们个个如同打了鸡血一般，在进攻端连续命中高难度的投篮，防守端也拼尽全力，不断给雷霆队的球员制造压力。在他们的努力下，分差一度被缩小到了4分，比赛重新变得充满了悬念。比赛的最后1分钟，紧张的气氛达到了顶点。此时，灰熊队的威廉姆斯命中一记3分球，将分差缩小到了3分。关键时刻，亚历山大挺身而出，他展现出了超级巨星的本色，稳稳地命中了一记后撤步中投，帮助雷霆队再次将领先优势扩大到了5分。灰熊队叫了暂停，暂停回来后，贝恩命中一记3分球，分差再次被缩小到了2分。此时的灰熊队仿佛在做最后的挣扎，他们连续命中4记3分球，让人不禁感叹他们顽强的斗志。雷霆队见状，迅速叫了暂停，重新布置战术。比赛继续进行，杰伦·威廉姆斯被犯规，2罚中1，雷霆队领先3分。随后，雷霆队为了防止灰熊队再次命中3分球，采取了点球战术，故意犯规送灰熊队上罚球线。贝恩第1罚命中，第2罚故意不进，试图抢一个2次进攻的机会。然而，灰熊队最终还是没有成功。随着裁判的中场哨声响起，雷霆队以117-115险胜灰熊队，大比分4-0横扫对手，成功晋级西部半决赛。比赛结束后，整个雷霆队的替补席沸腾了，球员们纷纷拥抱在一起，庆祝这场来之不易的胜利。而亚历山大这位带领球队一路前行的领袖，更是成为了全场的焦点。他全场出战38分钟，24次出手，命中13球，其中3分球4投1中，罚球13罚11中，砍下了38分，5个篮板，6次助攻和2次抢断的全面个人数据。他在比赛中的出色表现，无疑是雷霆队能够横扫晋级的最大功臣。在赛后的新闻发布会上，雷霆队主教练接受了记者的采访。当被问及球队在本场比赛中的表现时，主教练难掩心中的喜悦之情。他说道：“今天这场比赛真的非常艰难，灰熊队打得很顽强，给我们制造了很大的麻烦。但是我们的球员们表现得非常出色，他们在场上展现出了强大的斗志和坚韧的精神。尤其是亚历山大，他在比赛中的表现堪称完美，他用自己的实际行动证明了他是一位超级巨星。同时，其他球员也都发挥出了自己的水平，杰伦·威廉姆斯、哈腾等等，他们在攻防两端都给予了球队极大的支持。我为我们整个团队感到骄傲，这场胜利是我们共同努力的结果。”当记者问到球队接下来在西部半决赛中的目标时，主教练眼神坚定地表示：“我们的目标一直都是总冠军。从赛季开始的那一刻起，我们就朝着这个目标努力奋斗。现在我们成功晋级了西部半决赛，这只是我们迈向总冠军道路上的一步。我们会认真研究下一个对手，做好充分的准备，全力以赴去争取每一场比赛的胜利。”随后，记者又采访了本场比赛表现出色的亚历山大。亚历山大在接受采访时显得非常冷静，他说道：“这场比赛真的很不容易，灰熊队是一支非常有实力的球队，他们在主场打得很顽强。我们能够赢得比赛，靠的是整个团队的努力。在比赛中，我们也遇到了一些困难，但是我们始终相信彼此，没有放弃。我只是做了我应该做的事情，带领球队前进。接下来的比赛会更加艰难，但是我们已经做好了准备，我们会一场一场去拼，向着总冠军的目标前进。”而对于灰熊队来说，这场比赛的失利无疑让他们感到无比的失落。在赛后，灰熊队的球员们个个神情落寞，他们在主场被雷霆队横扫，这样的结果显然是他们无法接受的。灰熊队主教练在接受记者采访时显得非常沮丧，他说道：“我们在这个系列赛中表现得非常糟糕，没有打出我们应有的水平。雷霆队确实是一支非常强大的球队，他们在各个方面都做得比我们更好。我们需要回去好好总结，找出我们存在的问题，在休赛期进行改进。希望我们下赛季能够卷土重来。”这场比赛结束后，雷霆队成为了第一支赢下季后赛首轮对决的球队，早早锁定了一个西部半决赛的名额。他们的下一个对手将会是洛杉矶快船队和丹佛掘金队之间的胜者。截至目前，在快船队与掘金队的系列赛中，前3场战罢，快船队大比分2-1领先掘金队。哈登能否率领快船队晋级，在半决赛中迎战救主雷霆队，这无疑成为了球迷们最为关注的焦点之一。在整个系列赛中，雷霆队展现出了强大的实力和深厚的阵容深度。他们在进攻端火力全开，亚历山大、
杰伦·威廉姆斯等球员的出色发挥，让他们的进攻变得无坚不摧。在防守端，他们也展现出了顽强的斗志和出色的团队协作能力，成功限制住了灰熊队的进攻。而灰熊队在这个系列赛中的表现则令人失望，除了小皮蓬等个别球员的出色发挥外，球队的核心球员贝恩和贾伦·杰克逊表现低迷，这也成为了他们被横扫的重要原因之一。随着雷霆队的强势晋级，整个 NBA 联盟都再次将目光聚焦在了这支充满活力的青年军身上。他们在本赛季的出色表现，让人们看到了他们争夺总冠军的实力和决心。而亚历山大这位年仅 X 岁的超级巨星，无疑是雷霆队冲击总冠军的最大依仗。他在比赛中的全面表现，无论是得分、篮板还是助攻，都展现出了他超强的个人能力。接下来的西部半决赛，对于雷霆队来说，将是一场更加严峻的考验。无论是快船队还是掘金队，都是实力强劲的对手。快船队拥有哈登等一众实力球星，他们的进攻火力同样不容小觑。而掘金队作为上赛季的总冠军，他们的经验和实力也同样不可忽视。但对于雷霆队来说，他们并不畏惧任何对手，他们将凭借着自己强大的实力和坚定的信念，向着总冠军的目标继续前进。在球迷们的眼中，雷霆队的表现无疑让他们感到热血沸腾。在比赛现场，雷霆队的球迷们始终不遗余力地为球队呐喊助威，他们的热情和支持成为了雷霆队在场上拼搏的强大动力。而在社交媒体上，关于雷霆队的话题也迅速成为了热门，球迷们纷纷发表自己的看法，对雷霆队的表现赞不绝口，同时也对他们在接下来的比赛中充满了期待。可以说，本赛季的雷霆队已经成为了 NBA 联盟中的一支不可忽视的力量。他们用自己的实力和表现，向整个联盟证明了他们的价值。而随着季后赛的深入进行，我们有理由相信，雷霆队将会给我们带来更多的惊喜和精彩。让我们共同期待他们在接下来的比赛中能够继续创造奇迹，向着总冠军的奖杯发起最猛烈的冲击。